观众朋友们大家好，欢迎收看本期北美华人周刊。首先让我们了解一下这期节目的主要内容。美国瞄准中国船舶和码头投资。美国运通加入中国支付宝数字支付系统。纽约市亚裔学生与教师比例严重失衡。教师工会起诉特朗普禁止学校 DEI 的禁令。亚裔美国家长更喜欢亚裔入学率较高的学校。亚裔美国作家分享母亲故事与自我认同之旅。陆荣昌100年诞辰庆典民权先驱精神延续。美国瞄准中国船舶和码头投资。美国正考虑对停靠其港口的中国建造船只征收高额费用，并限制中国在美国本土拥有码头。美国贸易代表办公室 USTR 建议，每艘悬挂中国国旗的船只在进入美国港口时将要支付巨额费用。这项提议源自对中国海运和物流领域控制加强的301条款调查，是应美国钢铁工人联合会和其他4个工会的要求而发起的，旨在重振美国的造船业。根据调查，中国的全球造船市场份额从1999年的 5% 增至2023年的 50%， 而美国造船量急剧下降。根据提案，非中国运营商使用中国建造的船只时，每艘船入港费可达150万美元，而船队中有 50% 以上中国造船的情况下，每艘船收费100万美元。提案同时为美国制造的船只进入美国港口提供高达100万美元的退税，并要求美国产品出口必须逐渐增加美国建造的船只运输占比。据报道，此举可能重塑北美航运路线，并为加拿大港口和铁路带来显著优势。更多货物可能转移至加拿大港口，特别是温哥华和鲁伯特王子港，后者通过强大的铁路连接可处理增加的交通量。报道说，此提案正在接受公众意见，最终决定将由特朗普总统做出。美国运通加入中国支付宝数字支付系统。根据2月26日的消息，美国运通 American Express 和支付宝 Alipay 宣布合作，所有全球美国运通卡都可与支付宝数字钱包关联，从而可以在中国大陆数千万商户进行支付。两家公司在联合声明中表示，此举不仅简化了旅行者的交易，也为当地企业提供了吸引国际客户的更多机会。支付宝作为阿里巴巴集团的子公司，自约10年前在中国推出以来，已成为主要的数字支付提供商。美国运通在2020年成为首家获得中国本地货币卡交易清算许可的非中国公司。万事达卡 Mastercard 也于2020年获得在中国运营的初步批准，并于2023年6月允许客户将其信用卡链接到支付宝数字钱包。而美国最大的卡网络维萨 Visa 于2020年申请清算中国货币交易的许可证，目前仍在审批当中。纽约市亚裔学生与教师比例严重失衡。据报道，上个学年，纽约市近 20% 的学生认为自己是亚裔美国人，而教师当中这一比例约为 8%， 远远落后于学生群体的增长。教育部官员表示，上学年只有不到 1% 的教师是夏威夷原住民或太平洋岛民。根据该州教育部2019年的一份报告，证据表明，聘用有色人种教师可以提高有色人种学生的考试成绩和毕业率，同时还可以降低长期旷课和停学率。与学生有相同种族或民族背景的教职员工，可能更有能力建立有利于孩子学业和情感的联系，以及打破有害刻板印象。分析发现， 55% 的学校至少有5名黑人教师， 60% 的学校至少有5名西班牙裔教师， 91% 的学校有5名或5名以上的白人教师。此时，正值教师多元化举措在联邦层面受到攻击之际，特朗普总统的政府已警告各学区，招募特定种族背景教师的努力可能会面临民权调查。
教师工会起诉特朗普禁止学校 DEI 的禁令。美国教师联合会 （AFT） 周三起诉特朗普政府，指控其试图取消学校的多元化、公平和包容性计划。据国会山报 The Hill 报道， AFT 认为禁令侵犯了第一修正案的权利。反对种族歧视被写入美国法律，这是历史事实，不能被一封信抹去，投诉书中写道。因此，在不承认结构性种族主义的情况下，不可能教授关于历史的事实信息，但现在在教育部看来，这样做似乎构成了非法歧视。根据该禁令，白宫将停止向任何不遵守规定的学校提供联邦资金。路透社报道称，该诉讼称该政策违宪，将对学生产生毁灭性影响，剥夺他们磨练批判性思维技能和拓展世界观的机会。亚裔美国家长更喜欢亚裔入学率较高的学校。根据发表在哈佛教育评论的一项研究，亚裔家长们的择校倾向反映了对学术严谨性、安全性和反亚裔歧视的担忧。大多数亚裔美国父母通常更愿意将孩子送往亚裔占多数的学校，他们担心反亚裔歧视，并认为亚裔美国学生比其他少数群体具有更强的教育价值观。这项研究报告包括对34名亚裔美国学生家长的采访，从幼儿园到9年级不等。研究人员发现，其中 29% 的人青睐以亚裔美国学生为主的学校，约1/3的人避开黑人和拉丁裔学生占至少 25% 的学校。15% 的参与者表示，他们优先考虑让孩子在种族多元化的学校学习，他们代表了广泛的收入水平和种族。家庭对多样性一词的使用和理解各不相同。研究人员在采访中表示，当学区谈论自己的学区多元化政策时，重要的是要明确他们所说的多样性，这样人们才能看到自己的价值观和优先事项反映在这些目标中。高收入和低收入父母对多元化的定义存在差异，这可能反映了他们在社区中的生活经历。例如，那些生活在种族多元化社区的人更有可能将亚裔美国人视为少数族裔。研究人员得出结论，研究结果体现了模范少数族裔神话的内化。在种族多样性被削弱的环境下，更重要的是要思考不同的家庭如何重视不同类型的多样性。亚裔美国作家分享母亲故事与自我认同之旅。亚裔美国作家王康妮 Connie Wong 在回顾自己的成长经历时，分享了作为移民2代的独特视角和与母亲的深厚联系。他1987年出生于中国济南，2岁时前往美国与父母团聚，开始了他所描述的世界上最长的假期，至今已有35多年。在美国中西部成长的王康妮经历了寻找身份认同的旅程。她的名字 Connie 来源于电视记者宗玉华 Connie Chang， 后来发现许多亚裔女性也因同样原因起了这个名字。直到大学时期在北加州求学，她才意识到亚裔美国人这一身份的多样性。这是一个如此天真的认识，但它困扰了我多年。这种震惊，以及在众多同类中找到自己位置意味着什么。作为互联网一代的孩子，王康妮通过博客发展了自己的写作兴趣。毕业后在时尚网站 Refinery29 工作了12年，并创作了风格纪录片系列 Style Out There。在洛杉矶定居5年后，他撰写了回忆录《我的妈呀 Oh My Mother》，重新诠释了移民经历。对我妈妈来说，她的故事根本不是关于苦难，而是关于冒险。这本回忆录探索了移民母亲与女儿之间的关系，也让王康妮能够分享母亲独特的思维方式和世界观。这是一种让我妈妈能够分享她的思考过程，她看世界的方式。这种方式令人难以置信的独特、乐观，还有点奇怪。陆荣昌100年诞辰庆典，民权先驱精神延续。西雅图于2月份庆祝已故政治家陆荣昌 Win Luke 冥诞100周年。
作为该县首位当选公职的亚裔美国人，以及西雅图市议会首位华裔美国人，他的遗产和影响力将通过以其命名的陆荣昌博物馆 Wing Luke Museum 全年庆祝活动得到纪念。博物馆不仅是对陆荣昌的致敬，更是我们社区故事、斗争和胜利的活证据。陆荣昌的侄女 Cynthia Del Rosario 在博物馆农历新年庆典上表示，他对种族和社会正义的承诺继续存在，不仅体现在他争取的政策中，还体现在以他名字命名的非凡机构中。陆荣昌6岁时移民到西雅图，他的家人在当地经营洗衣店和杂货店。毕业于华盛顿大学后，他服役于军队，之后成为律师，致力于公共服务。作为西雅图市议会成员，他为公平住房、原住民捕鱼权利以及保护先锋广场和派克市场等历史地标而奋斗。不幸的是，1965年，在任职3年后，他在喀斯喀特山脉的一次飞机失事中遇难，年仅40岁。陆荣昌博物馆于1967年成立，以纪念他的贡献。以上是本期节目的全部内容，感谢您的收看，再见。